今天是常年期第二十周的星期二，在今天的《厄泽克尔先知书》以及《马窦福音》两篇读经，都给我们探讨了富有的天才。提洛的国王，因为自己经济头脑，因为自己国家的强盛，他傲视周边的邻国，自比比达尼尔更聪明智慧，自比自己的财富远远的超越耶路撒冷。当然当时耶路撒冷已经衰败了，我们知道耶路撒冷在极盛的时候也是财源滚滚，那是撒罗曼极盛时代。而现在又出来了一个提洛的国王，他自己以高傲的气势说，我是神，我现在在海中心坐在神的宝座上。其实天主借着厄泽克尔先知的口传话给他，告诉他，你是人并不是神。其实在这个世界上又有多少的提洛的王子呢？自以为自己强大，自以为自己富足，可以说富甲天下了，但仍然是人。最后还要被死亡夺取生命。我曾经记得有一次跟人们谈论的时候，有人说网络里边给我们讲了一个这样的事情，说有一个地方要发生灾难，众人呢都把自己有用的都准备上，扛着行李开始走。有一个穷人呢，他一无所有，只有一袋的红薯。有一个富人，他背着沉甸甸的钱袋子背不动。他们都在逃荒的时候呢，穷人看到这个富人背的那么多钱，羡慕极了；而富人看到穷人背着红薯也羡慕极了。他们自己做了一个交换，说把你的红薯给我，我把我的钱给你。那么穷人真的这样做了，富人背着红薯一边吃一边逃亡。逃了几天以后呢，穷人也是咱们再换回来吧。那个穷人就想着说再重新换回来，你拿一袋子钱换我一个红薯，我也不会还给你的。最后穷人死了，富人背着红薯逃出了困难的困境，又获得了这个钱财。虽然这是一个笑话，但是我们今天可以把它利用起来。拥有钱财的人并不是不能进天国。今天的马窦福音告诉我们，耶稣担忧的是富人进天国真难呀。听到这一句话，有钱的人会有什么样的想法呢？因为耶稣说过了，就如同骆驼穿过针孔一样。其实骆驼穿针孔呢，是耶路撒冷的一个小门角门。商队要想从正门进去的时候，必须还要多走那么七八里地。那么他们自己要想累了乏了，要把骆驼身上的载物卸下来，让骆驼趴在那里，前边拉着，后边推着，匍匐着，骆驼可以钻过那个针孔门，不是不可能。所以门徒们都很惊奇耶稣告诉他们说，对人来说不可能的，对天主来说呢，是没有不可能的事情。因为天主可以让富有的人慷慨大方，一般的人有了钱以后心胸都狭窄了，
围绕在自己身边的这些人呢，总是担心这些人算计自己，或者是说想方设法的取自己的钱财，所以他们谨慎了，小心了，因为他们自己真的受过欺骗，好心好意的帮了人却得不到好报，这些呢就会让他们自己的个心越来越关得紧闭了。富人的心紧闭也是穷人的欺骗，或者说那狡猾的人呢就对他的一种欺骗。所以一个聪明的人呢，他不会这样的，他会散尽自己的钱财，因为他并没有把自己的注意力放在钱财方面，而是放在了天主这方面。他因着看到了天主而关心了身边的这些贫穷可怜的人。所以我们看到了一件事情，中国人经常说舍得舍得，越舍越得，很多的人不愿意接受这个词汇，但真的你看到那些富有的人，他们施舍他们散钱财，他们穷了吗？他们并没有贫穷，相反会越来越富有。所以我们应该知道，人穷的是什么呢？人穷的往往是精神的贫穷，而人们呢却为自己的肚腹，灵魂的贫穷却想满足自己眼睛，让自己的眼睛呢能够富足起来。所以真正的贫穷呢是心穷了，不是人穷，是心穷了，心里缺少东西了。所以我们在今天看到提洛的国王，因为拥有了这些钱财，傲视邻国，甚至轻视以色列子民，诋毁贬低讥笑他们的神，这是俄泽克尔传递给他的，很快邻国就要兴起来消灭你，到那个时候你对打击你的敌人还能够说你是神吗？过去有这样的人，现在也有这样的人。我们过去国家的主席呢被称为说是皇帝，也被称为说是神的儿子。其实不要自封为神，人都是有机物无机物氨基酸蛋白质所组合起来。说一句土话来说呢，人都是泥人人土人人。今天神父坐在这里呢，也就如同说神父是泥人人，劝说你们这些土人干什么呢？要想把自己的眼光注视着生命之主，在今天的圣咏里边说，天主才是生命与死亡的主宰，天主才是生命与死亡的主宰。所以昨天的读经是富少年要想跟随耶稣，耶稣跟他谈论的关于圣山的目标，应该遵守诫命，而富少年说，这些诫命我从小的时候都已经遵守了。耶稣为了让他更进一步的无所牵挂的轻松的进入天国，而他自己听到了要让我舍弃财产来跟随耶稣，他忧伤的离开了。耶稣望着他忧伤的背影，向门徒们述说了，我实在告诉你们，有钱的人进天国真的很难呀，就如同骆驼穿过真空一样。耶稣注视着富少年，这个忧伤很显然的，有很多的结晶学家告诉我们说，这个少年丧了，因为圣经里边能够提出这样的词汇来。那么作为我们今天，我们是有钱的人吗？其实说白了，80%的我们都是有钱的人。可
正是我们现在所拥有的钱呢仍然不知足，却忽视了最大的一个成语，人心不足蛇吞象。我们自己都活在自己的欲望当中，一欲还难填呀。什么时候能够填满我们自己的欲海呢？好了还想好，有了还想有，富足了还想富足。然而真真实实的知足常乐这句话他自己倒已经抛在了脑后，不知道什么叫知足。看到自己身体棒棒的，他想着躺在病床上医院里边的那些人，他喜乐吗？看到自己又吃啊，又能吃又能喝，他想想有一些人捂着肚子，他幸福吗？所以说比上不足，比下有余。人如果真真实实的能够悟到这一句话，你不要跟别人攀比。为什么我们就长着一个攀比的心呢？哎呀，人家开着奔驰啊，我还开着桑塔纳。那么自己应该知道，不管说是奔驰也好，不管是四轮车也好，都是四个都是轮子跑的。你现在坐着汽车，又坐着飞机，还有步行的，骑自行车的，都有各自的喜乐。而你自己现在看到那些富有的人，放下自己汽车的时候，还要回家拿起自行车来锻炼身体。你看看他们。所以我们应该知道，知足也是一种智慧，这是我们中国人所找到的智慧。而耶稣今天让我们所说的，就是先要让我们自己心灵方面的圣洁，不要把自己的眼光放在了钱财方面，放在了物质及权力方面。世界就是一个考场，孩子们去学校的时候考了20分，考了60分，考了100分，父母回来生气，因为他们考得不及格了，或者是不理想的。那么我们考虑过没有考虑过，天主也给了我们很多的事情，让邻居算计了我们，让亲人坑了我们，让父母又偏心了让姊妹们占了我们的光。其实这些都是考题，天主就是要利用这些考题，让我们自己不要把自己的心拴在财物，拴在物质方面。所以我们每个基督徒，伯多禄问耶稣说请看我们舍弃了一切跟随了你，我们将要得到什么呢？耶稣对他们说，我实在告诉你们，你们这些跟随我的人，到了万物更新的时候，所以万物都要更新。有一次在默想的时候，我特别的喜乐，因为提到这个万物更新呢，我们知道现在那个果实熟了你就喜欢去树木上找那个果实熟的下来自然的熟就用那个果实的味儿。现在你自己吃的这些苹果呀梨呀硕大无比，还有那西瓜呀，好吃不好吃呢？根本没有70年代80年代那个瓜果香了。而这个万物更新就告诉我们，那个果实挂在果树上熟了，它并不会落下。突然会有这样的想法，我自己那时候喜乐的万物更新的时候，而现在这些万物呢都被诅咒所笼罩着，冤罪的诅咒不仗笼罩着亚当的子孙后代，连动植物也受到了局限。所以让我们每个人都期待着万物更新，让我们把我们自己的心呢放在福音的方面，让我们能够追求天国的财富，成为耶稣的追随者。好，让我们静默片刻，进入今天的礼仪。